要以体重下去称，要计。没有，因为我早上有放一些掉。哦。对，所以我才。但是你的体重应该要加气体才对，你们对吧？因为我想说，我不知道里面到底有没有气体，我在那边玩。Thank you.
在调整的同时，temper也会有改变，所以应该就是说两个角度啊，一起去做。